杨紫人漂亮甜美吗？网友深八生图后又肿又肥，网友背影像贾玲。昨晚杨紫现身湖南卫视跨年晚会，大家都很期待，认为杨紫会打出非常好的状态，结果状态翻了个底朝天。乍一看还以为是别人，杨紫怎么这么胖？身穿一字肩公主裙演绎治愈系舞台《粉红海洋》，风景不错，但这身材，这张照片还是蛮搞笑的。镜头前的脸看起来肉肉的，整张脸都很圆，没想到一转身，后背竟然藏不住肥肉，而且是从热搜杨紫人美歌甜的话题上点进来的，整个事情就是双反。有网友说她长得像贾玲，没必要，哈哈，贾玲很可爱，人美送甜的热搜不买账。粉丝对此肯定不爽，纷纷拿出精图证明原图是假的，修图很美，堪称完美身材，不过有一张像照例应。这真的是杨紫吗？而且看了工作室发的视频，截图绝对不会 P 图，整个人手粗脸肿，裙子可爱到风吹也藏不住。所以看到这个热搜很尴尬，生图胖了。还有网友说这首歌是假的，粉丝辛苦发图了，我却出来泼油，祝大家勇敢玩得开心。其实造型师是有罪的，由于上半身看起来很胖，所以要避免穿这种有层次感的蛋糕蓬蓬裙。而杨紫貌似也很喜欢这种可爱的风格，但是实在是不太适合。对比一下模特的穿搭，就知道这不是裙子的错。也被说胖了，不过虞书欣的状态要好一些。团队天天卖鹅颈，聚会结果却又粗又短。最近杨紫和迪丽热巴一家摩擦不断，热巴却比较隐蔽，今天发了元旦营业执照，因此自然会比较两位女演员的地位。热巴的红唇、红裙、大波浪，有一种复古美的感觉。可杨紫的牛仔外套把她整个人都包裹了起来，昨晚的粉色裙子更是让她看起来胖翻天，没救了。并不是说女艺人不能胖，刘亦菲偶尔胖一胖也没关系，只是作为偶像剧女演员，身材管理是第一要务，不然以这种状态说她是17岁的少女，可信度会很低。湖南卫视跨年晚会，潘玮柏被嘲胖，何炅感动落泪，杨紫歌声甜美。12月31日，2022年的最后一天，即将迎来新的一年。在这辞旧迎新之际，自然少不了剧目和跨年晚会。在众多的跨年晚会中，相信湖南卫视是很多网友都非常期待的，而这一次湖南卫视也没有让大家失望，他准备了许多精彩的表演，一起去看看吧。今年晚会的主持人也是大家的老熟人了，有何炅、汪涵两位老人，还有陈梦辰、梁天、靳梦佳等实力主播。看到他们出场，网友们就知道这次聚会稳了。第一个登场的节目是潘玮柏的24 Billies， 开场就是一阵歌舞，潘玮柏身穿棕色大衣，激情起舞，让人热血沸腾。不过也有网友表示有点戏，觉得潘玮柏好像长胖了很多。这件事还上了热搜，被网友调侃。而第二场是宋茜的歌曲《闪闪发光的爱》，她的歌舞表演不仅有甜美的歌声，还有火辣的舞蹈。最让人印象深刻的是宋茜的状态，太棒了！她的上半身是一件无袖牛仔外套，搭配一条包臀牛仔裤，将她曼妙的身材展现得淋漓尽致。又唱又跳，真的很刺激。网友们说，宋茜永远可以相信。除了精彩的歌舞表演，何老师的即兴演讲也让人印象深刻。当时说起因为疫情挡在我们面前的医护人员，何老师眼眶都红了。说完便毫不犹豫地冲上前去，对他们说声辛苦了。说到这里，何老师再也忍不住了，流下了眼泪。这一幕真的很感人，何老师真的很感慨。当然，以后还会有很多精彩的表现。杨紫的出现也让不少网友眼前一亮。这次她一袭粉色碎花连衣裙亮相，真是少女感十足。她演唱的歌曲是周杰伦饰演的角色粉红海洋。她的声音温暖甜美，给人一种非常治愈的感觉，听整首歌真的很舒服。最后，她比了比手，眨了眨眼，真是可爱极了。杨幂这次的舞台也是非常的隐秘，此次她独唱《你为何如此美丽》和与大张伟合作的《月亮代表我的心》两首歌。杨幂的妆容很精致，造型也很可爱。
里面是一件抹胸亮片短裙，外面是一件黑白质感的大衣，看起来很有活力和热情。除此之外，其他人的表演也很精彩，他们一一走上舞台，一展风采。这么多精彩的表演，收视率怎么会这么差呢？湖南卫视这部剧的收视率仅次于央视，峰值竟然突破了2，着实让人意外。当然，别人说的再好，还是自己去体验一下比较好。不妨来感受一下湖南卫视跨年晚会的精彩，感受一下过节的气氛吧。02，沉香碎屑成功上线，2次扫描后发现3个可怜人，应灯也在其中。与直接上星相比，与电视观众见面要晚一些。但正片上映后，依然受到卫视的青睐。如果选择购买播放版权，直接证明了该剧目网络直播的良好表现。所以，能出演网剧，本身就是对剧组的一种肯定。而在这一类中，郭湖导演的导演运气非常好。先是虐恋黑马周生同归于尽成功出演，接着是神话巨制沉香木片，不到半年就落幕。复映的成功实现，如果指望前者走红，那么后者的情况就更复杂了。杨紫成和易烊千玺这2位当红演员，注定了该剧的舆论两极分化。从豆瓣评分可以看出，1星和5星互相拉扯，最后停在离及格线不远的位置。即使收视率越来越高，积分也会被提前锁定。沉香如碎屑前期的低分和平台魔鬼的排期，让很多人从一开始就望而却步。更何况，大结局是一场几乎所有成员都死了的悲剧，也让不喜欢悲剧审美的人没有点进去的欲望，所以这次能上星，却没有那么多人叫好。但其实，回过头来看这部童话剧作，除了演员的在线表演外，其实还是有看点的。最后的悲伤想法并非突然出现，编剧看似疯狂的发盒饭背后，是对穷人的一声叹息。仔细观察每个角色成长过程中或多或少都缺失了什么，最终能如愿以偿的人太少了。其中最可怜的3个就是我不是他的唐周，2是严丹，姐姐们的颜值都白费了，3是出乎很多人的意料。唐周生而灭亡，他不愿意死了之，但也只能如此。严丹大半辈子当妹妹，最后难分手。前世今生，一个萧润，一个唐周，各有各的苦楚。前者至少在梦中死去，虽然没有找到兰花夫人，却遇到了失踪又回来的蟋蟀。而且唐周很伤心，是在他还活着的时候告诉他的。他不过是一辈子在下界劫难，哪怕是他喜欢的燕丹。我心中第一个爱上的人，就是天上的仙子，但即便如此，他还想为自己而战。作为一个人留在世间，燕丹可以喜欢他。可惜命运的转盘从一开始就注定了，等待唐周的只有死路一条。他含着泪说：“那个人不是我。”少年的悲伤让人心疼。他愿意死吗？恐怕一定是不甘心吧。就算男主是这样，女主也不满足。他一生的大部分时间都在担心自己的姐妹情谊，10几岁的时候就知道自己比姐姐强。为了不让妹妹自卑，他故意偷懒，但长大后还是被蛊惑了。一错再错，到头来只有他一个人承受了一切，更何况从仙胎变成了花精。大结局前，终于和姐姐和好，好好的约定了。没想到不久之后，姐姐就死了，从此所有的亲人都离他而去。对于严丹这个角色，可见亲情在他心中占据了很大的比重。影灯情真锤，痴情千年，折腾半生，终非人非鬼。看完沉香木片再定义樱灯，你就会明白他是一个十足的恋爱脑。原本他化为人形，气场高强，不是天降仙胎，却能执掌妙法阁，甚至一度不得不去帝尊身边伺候，可见他的学习能力也是很强的。然而这样的女强人却陷入了一道名为情网的坎，无法逾越。千年的陪伴让她对应冤念念不忘，无法自拔。哪怕对方明确表示不可能，她依旧不肯松口。来到这个世界之后，好不容易给她留下了好印象，以为自己可以重新开始，没想到她还是嫌弃。死在她手下的生灵太多了，坏事也做了太多，哪怕是梦境，银元也没有给她。在她看来，她的下场是悲惨的，她甚至不知道自己该不该后悔，真是可怜又可恨。